真的是咻就下去了，那相机掉下去也是掰了。乡亲时代大家好，赶紧帮阿元按一个订阅，谢谢大家。早安，现在呢是早上的6:15，非常的早。我们今天两个人大概到5:30左右就起床了。我们今天呢其实要去的地方呢是我在网络上面买的一个套票，它是2天1夜的行程，要去尼加拉瀑布。我是内心很兴奋，我只是现在因为还很早，所以没有办法展现那个兴奋的感觉。那因为我们在网络上买套票啊，然后它是要在一个目的地集合。我们这一次的目的地呢离我们最近的就是时代广场，其实也是有一小段距离，我们要搭地铁过去。那因为呢待会车程是1.5小时，也没有办法吃东西，所以导游有说有事先传简讯告诉我要买一些吃的在车上，不然怕我们就是会觉得肚子很饿，然后也要记得带现金。他跟我说叫我最好是一个人带3-4块现金，因为等一下到目的地后有一些门票它是不包含在这个里面的。但是我这一次买了这个套票，一个人好像是7000多块吧，导游费、住宿费跟交通费，虽然里面这样三个费用7000多块，然后不含当地的门票，所以你要说贵吗？你就把它想美国就是台湾的3倍价。这个好了，这样。好，买好了。昨天导游有先发了 mail 给我，然后跟我说要记得带上，所以我们最近全部都已经带在身上了。因为我们要住一天的关系，所以就牙刷那些带着这样。现在在车上，就是它这个是有点像是那种 tour group， 所以我们会跟其他的游客一起去，然后要去尼加拉瀑布。好，我们现在呢到了这个地方，就是下车尿尿的地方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在美国，就是下车尿尿到底是长什么样子。这个好，我觉得上厕所我再见。来，全民估价王，猜猜看这一包奇多要多少钱呢？3、2、1，答案是5块美金，太贵了，太贵了吧？很大吗？很重吗？我觉得算满满的啦，它就是到这边有8分满，但是还是很贵啊。我们现在来一个博物馆，然后这个是这一次就是我们买那个套票有其中的一个行程，但是其实主要的行程应该还是以瀑布为主。我觉得这个套票就是多这个行程，我不确定好或不好，但是我等一下进去拍再跟大家分享。我刚刚已经拿着贴纸，这贴纸很有那种旅行团的感觉。这里是那个康宁工厂的博物馆，现在导游要带我们上去看一个吹玻璃的表演，然后这个表演好像就是15到20分钟。我们现在在自由时间，但重点是我们找不到导游人在哪里。等一下要看吹玻璃的秀。嗯。哦，给我看到，给我看到。那你说，这什么酷炫的样子？哇哦！
很值得，因为我们刚刚就是看了那个吹玻璃，然后我原本一开始以为吹玻璃就是单纯是吹玻璃，然后吹出一个形状，没有它非常的精致，它就是从一开始的就是那个玻璃那个热热的那个样子，然后就开始这样子一边吹，然后一边弄，然后这样手工艺这样子，我原本一开始以为它可能会做出一个花瓶，它最后不是花瓶它最后变成一个很大很大盘的一个碟子盘子。很厉害耶！我的午餐 ，Rose 的午餐，全部636，真的是超贵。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就要继续出发了。这是什么啊 ？Doctor Pepper。对对对。它怎么会有个樱桃味啊？还是拿到樱桃口味的？所以这是一个美国的牌子。嗯、美国牌子。分享给大家，开吃。所以现在是什么餐厅？自助餐。弄弄嘛。行。我们刚刚拿了我们的 buffet， 我拿了两盘，然后它其实中式、西式、韩式、日式都有，反正超级多的，居然有节瓜哎。有人在吃便当，还有糖醋肉，糖醋肉好吃啊，肉很嫩。要来面对这个残酷的现实了，它到底好不好吃？哇塞，嫩是嫩，有一股海味。你这里你也不知道怎么讲，我必须要用力吃它的哇塞比残酷盖掉那味道。要去看就不了。做了几个小时？妈妈，你说总共吗？对。我们早上7点从纽约一路到现在已经是晚上7点了，但是中间因为有休息啦，大概是花了半天的时间，12小时。干梦幻呢？很梦幻啊！超屌的，很壮观呢。那个瀑布的那个水流就是超级湍急。对啊，那个真的是，咻就下去了。下去就下去了。下去就下去了，就跟这世界说再见了。加拿大，离它好近啊！而且这边好 casino， 跟我这边太像了。这个比我在那边看到的还要深色，这超级湍急的，这超色。这个相机掉下去也是掰了。因为呢，今天有空屋的关系，所以呢晚上就没有烟火秀。但是呢，它这边一样每天晚上都会有灯光秀。那灯光秀就是从对面加拿大投射过来的七彩颜色的灯光，所以呢，就是这边就会有七彩不一样颜色的瀑布的感觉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就像现在是亮亮的，然后刚刚是蓝色，然后也会有红色、黄色之类的。我们现在走到一个离加拿大瀑布最近的一个观景台的位置，就是在它的这个正前方，这个垂直的它这个直角这里。然后大家可以看，它真的非常的湍急，而且现在近距离看觉得更壮观。它整个飘上来的那个雾气，跟它那个水珠，就是让光射过去，整个颜色是七彩的，超级漂亮，很 colorful。壮观之外，也会觉得蛮恐怖的。导游跟我们说，就是看完了主要瀑布呢，就是也可以来旁边看另外一个瀑布。这个瀑布 Horseshoe Falls 马鞋瀑布，我不知道是不是这样翻啦。我真的是对于今天晚上的饭店我没有任何期待，我就是觉得 OK， 只要今天干净 OK， 我就 OK 了。我没有想到我们住万豪我觉得很好。我住过台湾的，然后日本的万豪我也住过，万豪真的是非常顶级的饭店集团。我不知道它在这个套票里面会不会也是一个很好的，我不知道，但是我觉得起码现在我的心情超好。那我们等一下上去 tour 一下，给大家看美国万豪长怎样。
感觉很赞哦。虽然很商务，但是我觉得整体也就算是非常高级的了。来，基本双人床两张，但是我们分房睡，所以我是订了两间。看一下厕所 ，OK 啦，有那个沐浴乳。我们要便便了，再见。就这样，很赞哦。好，再见，明天见啊，我要去厕所便便了。明天早上见哦，拜拜。我们昨天其实回到饭店已经是晚上大概10点多11点，随便混一下其实就要12点了，哎，然后就睡6个小时。今天早上的 morning call 2次，他就是非得要叫你就现在立刻给我起床刷牙洗脸，哎，我真的已经很久没有那种电话 morning call。我们今天呢就是要再去尼加拉瀑布，可是今天是白天版的，然后会搭船，所以就是看到的景色又会不太一样。因为我昨天有自己先上网查过，你从上面看跟从下面看是完全不同的画面，所以呢非常的期待。他会给你这个手腕的这个卷啊，好可惜哦。他都坐在外面会全湿，但是就是不能拍，就不能拍了。刚好救生衣了，想要去船上。我要上去喽。旁边水平面超平的，超平。哇！突然就来个加速。因为地都很大，然后就是如果它比较郊区的地方没有一些建筑的话，其实风都超大的。They built this gate. All right. So when they are here, in the 1678 and here 1759. So I beg you, stay with me until the 5th misfire. I have no time.There we go. If I don't, it gets wet, it doesn't work. So. Okay, sorry. 因为这边其实之前就是给法国人统治的关系，所以这个呢就是也是法国的城堡。然后它一进来之后，里面会有那个香香的味道，檀香味。檀香味就是真的很像是 Diptyque 那个檀香香水的味道，我个人蛮喜欢的。然后它在上面也会有很多幅画。虽然我也不知道这画上的是谁。
但这感觉里面整个非常的保有它原本那个老旧的感觉，然后历史文物的感觉。城堡里面是比较温暖，对，它外面真的好冷哦，外面实在太冷了。这个是真的皮吗？这是真的吧？好像是。这个皮很真实哎、欸，这个毛很真实，这个就跟阿多比和阿普的毛是一样的，同一种触感。刚刚去买了一件上衣，它其实是薄的啦，薄的长袖，你家的城堡纪念 T， 人工大漩涡哎。哇，好美啊！超美的，它颜色很漂亮，然后它下面也是一样，就超级宽。你看那边，那边是个超棒的。冲了又冲走了。哎，这是我们刚刚在那边甩尾的地方。甩尾的地方吗？应该是啊。强调，这是我们刚刚就是搭船的那个地方，我们就是回放，让大家看一下我们刚刚搭船的画面。刚刚很可怕吧？刚刚是整个这样子超级大晃动，然后现在这样子上帝视角看下去，觉得刚刚我们在一个这么危险的河流上，太可怕了。然后我们待会的最后一个行程就是今天我们这两天一套票重头戏，就是我们要去搭船，而且呢是一定要穿上搭船。待会再跟大家分享，这边只有20分钟而已。搭船搭船，要去搭真正就是这一次买套票里面我们最想搭的，离瀑布最近的那个船。我们等一下搭完那个船之后，然后就要去吃饭，吃完饭之后就要回纽约了。但是刚听到了一个非常意外的消息，就是回纽约的车程居然要7个小时，太可怕了吧！来喽，拿到票了！来换上雨衣了，长这样。哎、欸，他们的雨衣超大件的、欸。等一下就要去了，好期待哦！最值得、最值回票价的行程就是在此刻。耶！要靠近它嘞，好紧张！我现在已经感受得到它那个威力跟它那个风力了。要跟大家来分享一下，我们这个尼加拉瀑布，毕竟这个位置非常的好，然后看到我们现在这样子，身边很多的游客呢都在拍照中，都在取一个最好的景。那我们现在，离开已经有点远了，这个喷的程度呢已经不像刚刚那么的严重了，感觉应该是可以稍微的把我们这个雨衣的帽子给拿下来，那我们可以好好的来拍照片。有没有看到我们这个队伍？这边有非常多的游客都在这边拍照，下面这边的感觉。可以看到不一样的景。以上呢是阿元在美国跟大家的一个独家报道，我们的加布。好，我们收回棚内，谢谢。风向
们是往另外一侧这样过去的，所以呢，目前在这里呢是比较没有那种很大的雨的感觉。但是呢，等一下即将船只又要到另外一头去了，所以我不知道待会又会发生什么事情。那我们以上呢是我们的最新预报，那我们将镜头还给棚内。所剩无几，剩下十分钟不到，所以我们要赶快速速的吃。然后这是我们刚刚点的，这是我第一次在美国点卷饼蔬菜，感觉很够吧？超清爽哎、欸！它配的这个吃起来有点像酸奶酱，然后配上它蔬菜，还有它这个肉，还有它这个皮，很清爽。我觉得如果大家觉得吃腻了披萨跟汉堡的话，可以改吃卷饼。我等下要再上车，不要吃太多。等下要回纽约了。各位，我们终于回到纽约了，经历了整整七个多小时的车程，超级无敌久的，这已经堪比是要回台南过年塞车的那个等级了。因为巴士的位置比较小的关系，那个坐起来的感觉是比较不舒服的。但是除此之外，我觉得一整天的行程我个人是蛮喜欢的，尤其是这两天一夜，就是不会太仓促，不会让你就是觉得说好像都为了赶行程而什么都没有看到。就是我自己觉得两天一夜是完全没有这个问题的。我看到他那个网络上面的一天行程特别的赶，所以呢推荐给大家想要来体验的话，推荐两天一夜是很不错。整体上来说，我觉得饭店的部分我自己个人很喜欢，因为是住万豪，我觉得很赞。然后里面的设备就是都很齐全。活动的部分的话，我觉得就是尼加瀑布第一天晚上的跟第二天一整天，就是包含我们去坐船的那两个体验，我自己个人都觉得超级赞。尤其是雾中少女，那个真的是非常的震撼。就是我连现在回想，还有刚刚在回家的那个车程路上反复的看那些画面，我都觉得很值得，所以推荐给大家。你在网络上买套票的话是7000出，然后7000出就是你的车程的费用加上饭店的钱，另外你还要再额外负担你去搭船的钱啊，然后还要给那个司机大哥跟导游的小费，加总起来大概也是7000多，所以一个人平均就是14000。但是呢，那个是因为我跟 Bruce 分房睡的关系，如果你们呢是要两个人一起睡的话，两个人的话就会变成是6000多的样子，是一个人会比较贵，所以呢两个人的话会更便宜。总之1到5颗星，我给这个行程4.3颗星，我觉得非常的值得哦。那喜欢呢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，然后呢也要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然后最后呢就是会有非常多的出国系列，大家一定要记得看哦。那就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